Made in Taiwan。谎言敲敲局专打厚脸皮，赖清德、向美琴推出竞选歌曲《美德赢台湾》。美德赢台湾，啊！美德赢台湾，美德赢台湾。别笑！我劝赖清德赶紧查一查，搞这个歌的人确定不是对家派来的卧底吗？就是在用这首歌酸你们呀！你们有什么美德？难道是出卖台湾、强行甜美、违禁不拆、毫无道德？如此美德令人咋舌，我觉得美德配改成缺德配可能更贴切一点。至于民进党和美德，更是南辕北辙，贪污腐败、道德败坏，一群毫无底线的空心菜。民进党发明了无耻政治。最好笑的还是 MV 里面民进党人把绿色的纸板举上头的片段，瞬间让我想起了那些绿到发黑的光电板。我看啊，不是美德赢台湾，而是没德赢台湾。美德赢台湾，美德赢台湾。